所以是因某许古先拢无许了对。台湾早期就是大家。伊干啊济？拢是讲暂时大个。一年拢有嘛？无啊，我是讲古先，因某教较济。拢过去来带到的，有时拢安尼是。即系讲西班牙啦、荷兰啦、日本啦，大家拢叫咧见拢有去到过台。啊，伫台湾。我都重要的来啦，你一定互你啦。所大。叫叫我哋甲古讲讲。你是即马讲较发展地口摕一寡那种食品店。他们看人去食是。你做的所在，拢一直啊，不然共款意思。我做生理看起生理都做起。对对对。因为溪水哦，人的生活必须啊。爱有水。我看迄莫大莫里面够伊啊。你无水哦，绝对无才来生活。咱后尾去啊，到后壁去搞到。伊这个边边头啊，就是真正是啊，迄个即马就是讲土地好嘞呢。等伊买边头。啊，我讲当去帮啦，帮蛤蟆、掠河溜、土沙，你拢伫迄水沟。土地好给大家生产吞。这奇怪，啊，嘛是拢会芳伊啊洗。啊，小只吞了，咱先来了落地倒，就讲做落。食的啦，迄面顶拢食的，土沙送菜送东西。迄个。做生意的，做生意的，来做生意的。啊，一号啦，因咧家己做的。那个菜啊，什么？较早困迄种房啊的。啊，因这就是算讲啊，就大较早起住而且就有咧规划啦。啊，所以才会来加换。你讲因用这所放在个去细，啊，咱卖了咧，搁啊当时啊，搁。迄个绕一圆圈安尼嘛。啊，其实咱庄内也无啥物，迄落啦。你就较早咱庄内咧大。啊，因咧工课嘛，这。厝啦，拢无啥去。真正去做这拢，啊，拢去位田园啊去，拢去买外口安尼啦。啊，庄内拢无人买。其实庄内有钱，庄内起起来还佫较赢。啊，无你上着上一条。一条啊。一条溪，你即马存。大比啊。即马存一条狗呢。啊，我就是讲。对啊。迄个大比，你敢知？阮拢落遐创啊，落遐望迄个田边。迄鱼啊偌济咧。去来迄官机甲夹伫遮，无啦，啊人落人，人毋免落，塔达达的若有达到田边，啊就旧咧甲提起来。啊，你即马就是讲就大比个来讲是啥物？大个就村啊，大概村一条骹。对啦，我讲才村安尼啦，本来是圆的一个区啦。啊，鱼较济啊无。啊，所以伊若落大雨伞，伊就讲咱较早有迄个区啦。出水。啊，人讲叫做大比。啊，这水你即马平平啦，你话看无到来咧，这就分来。你讲出来啊！啊，有那真来给你。早袂到。大家那个看呢。真的哦。很快就紧着，你看。真的。你看行李几万块才炒来的。对啊，那应该钱啦，都算无少。一个人哦。一抓，系啊。啊，来回来外，系啊。还去还头吗？我一单程就60啊。这家遐到时有接驳车赶做长的啦。公景区较贵。我你来个来一来回。啊，阮顶回坐咧，啊人迄查囡仔坐咧说，大家伫遐咧唱迄叽叽叫迄种。系啊。啊，佮穿水水。应该是无同一个所在吧，因为这种水都不济，来用济。大家这个人做济。桂林没有这样那种噪音啊。都讲。啊，你看这边是这样子呢？我是在小礁啊。啊，迄什么秃鹰，什么两鱼啊啦。一般来两鱼啊。这家去徛咧帅哦。这嘛是伫咧哦，毋知啥物哦，遐嘛是安尼。还不错。哎，即摆伊就有鱼啊，就不然咱讲个熟的，不然咱规个熟的。鱼啊，掠起来吞袂落去啊！啊，我跟白条要吞落去，其中卡我跟侬叫好。伊若夹着伊就爬起来啊！啊，家己要吞落去，啊，就锁白条的，我跟落去。啊，摕出来头家透起来。你看你讲话，我感觉佫有缘呢。是啊，我呢。啊，偌多呢。我一定要用的，像他那讲没法。啊，你这车那么多。啊，这边两个。拍来照片哦。系啊，啊你我都。如果你真係用以前嗰啲好
我唔知啦，啊免穿到迄啦。即摆手擦掉。身躯袂讲介寒啊。身躯袂啊？你是咧手咧冷尔？我身躯毋捌咧寒。你身躯袂寒啊？看，大家拢穿足大碗诶。我咧，这大大把个穿安尼，你啊上半身袂寒，就拢袂寒。哎呀，身躯袂寒，真无呀？你讲，我用无给我穿。冷气清烟，你看会台？袂了，我冷气清烟。你比讲较美，你个菜，你个菜看地啊！哎娘喂，啊你去上诶，你去上。啊你是安那咧？啊袂晓卖去嘛？啊你缩缩诶啊！袂啦，我身躯袂种。你看我的手，我若无，我嘛会缩缩诶。小滚滚。啊，裤裆个身躯惊，个跟你讲，裤裆个真系高。我这种裤足薄诶哦。我真系较高。我就是惊身躯啊，佮甲毛裤摕起来装。哎，但是吼，你吼。我有一领，我阿蒙嘅，刚好迄裤边个大拢边个。白啊，白啊，这边我有一领。我这裤是袂是你袂寒到啊。你上回哦，这什么大车你看呀？我身躯都会寒到你上海迄天啊，上海迄天咱去行迄个。上讲迄个。是讲庙啊。啊，佢买阿妈呢嘛还好，迄第我迄第一间。诶，讲上顶啊好无？下门路啦，我是讲顶啊，我讲穿顶啊咧，啊暴力死。啊，你无穿衣啊？我穿真了呢，啊无就穿那白的啦。那入下门拢全咧落。我毋知影，我毋知讲遐，看甲。去顶个去武隆山嘛是下门路，迄落来嘛是大，迄啊去山顶顶机。我记迄个大游因遐，遐黄山顶，叫阮坐迄个做。黄山是咧算啥物？气船。山。气船啦，啊个风景啦。风景足水个啊，黄山有名啊。气船大只的，黄山啊，黄山足有名。空气的无？伊迄个。空气会当山嘛会当开，会当开迄种无海阿头嘛会当。伫迄河内黄河的啊。啊，即个。你迄袂歹去做咧。对啦。嘿啦，啊，这大只迄只。伊嘛是伫迄路面咧飞啦，啊，伫水底是安尼。伫路面咧飞，伫路面咧飞。是类似种水啊船，就是新加坡在路会行啊嘛。路会行，水底下行啊，山。伊无咧啦。伊敢若空气的。伊是用两粒毛打破斗大了的，啊，你这要去行的时阵吼，你的船头前就要浮起来。哦。你头前要浮。所以伊袂打拖卡路对。会啦。拖卡会行。拖卡嘛伫咧路。是迄河伊迄水提起啊。啊，山伊嘛挺好行。啊，无人那伊边你拖行。迄个靠后壁两个。靠后壁两台电风啊。啊，你安尼讲伊就规只浮起啊。啊，都规只浮起。水来啊，规只浮起对啊。我意思就讲。我毋知个讲迄空气船。啊，落伊若水若提，就互恁落去涂骹耍河啊。迄是安尼嘞，一只耍落去海底，迄嘛算河嘛吼。迄个迄大个河啊，伊水退掉，咱就落去涂骹黄山就是黄河。摇落高梅啊安尼。啊，即摆若水咧来啊，就紧化起来。遐足久，迄敢若坐到遐，毋爱坐偌久。咱坐四只，这四只咱来。坐较紧，用行啊，行遐食点外钟，坐到你要叫人行那袂？叫啊无，这本来就讲啊体验，这两个你就是爱用坐坐。咱行到遮无路啊了，爱搁行去人的民宿里。哦，张开迄个桥啊，张开迄个桥，酒吧遐个桥啊，咱行遮。系啊，啊，搁一站。系啊。那5千。拍无镇区后壁遐。你有行过吗？有啊，我就行到上后壁。我讲后壁区袂歹嘞，看区袂歹。我本来是想要入去，区是很大。哦，遐水足贵个啊，一罐酒就40万，啊，我啉2罐就80万呢。你有啉吗？啊，摕2罐米露尔，就要80万呢。人个遐是讲俗，人个讲俗。是啊，因为你是这景区，系啊。啊，我就坐外口听就好啊，我就坐外口啊，我坐伊外口遐椅啊，迄石。那石头的椅啊，你不要酒灌出来好食。恁就咱坐的。嘿啊，都坐袂掉，坐遐分家有无？啊，坐遐听伊唱歌，我坐那边俄罗斯的唱。俄罗斯的唱歌，我坐遐伫遐听。咱我唱啥？流星雨。看我迄个个唱不一样的嘞，俄罗斯的。啊，来这是学当地歌。哎呀，有唱的一寡。
伊家迄几条我咧翻尔，是在咧翻尔。伊的隔壁间有哦，一个手查某的手诶，啥物，就迄个当少红诶，那个经经阿雕，阿雕啊，阿雕啊，我都伫遐听，迄当时姐啊，伊在驻唱诶，这有较好。这我认识。哎呀，迄驻唱诶一个查某，唱到有够神诶。